凡今日以华人第一位身份连续三次受邀参加 NBA 全明星周末赛。2018 NBA 全明星赛，吴亦凡和贾斯汀比伯同框，场下坐在一起愉快交流，赛场上共同作战扬言。2018 NBA 全明星赛今天开打，吴亦凡与贾斯汀比伯等代表湖人队出战，最终湖人66-75不敌快船，吴亦凡得到2分7板1助，他的篮板数平了个人名人赛纪录。与比伯同场炫球技的他，穿着同款战袍出战，帅气非凡。接受媒体采访时，吴亦凡说：“还好，没什么感觉，老来常客嘛，过来玩玩。”就是回家串个门，今天表现很一般吧，因为来之前一直有腰伤，一直没有好，没有进行系统训练，所以基本上就保持在这个水平，今天就是正常水平发挥一下。差不多就是这次来就是过来玩嘛，就是来这个交交朋友，然后感受一下气氛。对，去年采访的时候说腰有点受伤，然后粉丝们都很担心，今年又好一点？没有没有，今年就比较严重一些，所以说就过来玩一下就好了。对，